我要摆出一个学长的老态。来了。哎呀，迟到了！哎呀，抱歉，记错时机。几点了？全连200个人，迟到1分钟就是浪费大家的时间200。你还这么悠哉悠哉的？你的面具呢？你该不会连装备也没带吧？大家好，欢迎收看《超认真少年》。这一集我们来聊当兵，我们特别请来2位有趣的朋友。会有这一集的产生呢，是因为之前有一些艺人因为不当兵啊，想要逃兵，然后我们就开始聊起了一个当兵的事情。那我原本以为这2位应该是没有当兵的，结果他们2个都有当兵，你想不到吧？想不到。但其实我们当中今天3位有1位其实是他根本不用当兵的，但是还是当了兵，所以这一期我们要来打算跟大家聊当兵。来，频道正式开始前，我们先来介绍今天2位特别来宾。大家好，我是海巡署的钟子通。感觉好会在网络上面海巡的人。现在海巡署会考我。真的吗？你真的是海巡？对，我是陆军新训的时候陆军，然后抽到海巡这样子。大家好，我是空军一队的张志奇。空军一队，厉害，最硬的来了。还行。一队是属于宪兵。不是，就很多人都会觉得一队是宪兵，但其实不是。大家想象的东西，每一个都有一队，对，所以有空军一队，有海军一队，然后也有陆军一队。是对，我记得海陆其实也有一队，就是然后大家的衣服会不一样，然后所以还会有什么3军一队等等的这个状况发生。好，那接下来介绍我自己了。今天我们是一个非常不要脸，用了别人的棚，用了别人的灯光，用了别人的摄影机来这边拍摄陆军超认真少年。我不是一般陆军，我是野战的陆军哦。野战部队，一般的差在哪？野战的就是差就第一线作战。当你今天发生战争的时候，我们就是上去跟人家拼死活的。哦，而且我是外岛兵。我知道，就大家不想抽到外岛，因为觉得外岛会很难回台湾本岛跟大家相会。对，外岛基本上就是一个你抽到就是基本上99%是兵变，就兵变签。OK，因为外岛有分就台澎金马嘛，就是以前人家说的金马奖。然后而且我不是一般的外岛，我是外岛当中的小岛。澎湖的离岛吗？还是我是澎湖的离岛。好运的是我是在澎湖。金门算是一线作战的地方，那澎湖算是外岛里面的比较开心的地方，因为可以下去玩海，可以玩水，所以你也是过得很爽。我算是野战里面我的当兵军旅生涯算是开心的。你是开心的？我算是很开心的。哦，你不开心是不是？我海巡是很爽的，通常陆军能够到海巡，要么家里有关系，要么就是被人家挑出去。我神抽啊！你是自己抽到的？我神抽啊！那我们先说说你不开心的点是在。因为我在体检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我的体重就已经差不多在快要那个。等等，我先给大家一个正常的判断。现在你这个状态去，我已经免疫啊，是一定免疫的。对，我现在去一定免疫啊。但当时你曾经是瘦子通。我在那个大学就是刚结束，然后要去体检的时候，那个时候大概是卡在一个要去当兵，但是我申请的话也可以去当替代役。是，但是我那时候就觉得说，看飞才当替代役吧。你好好讲话，你好好讲话。没有，那个时候真的都是这样，看飞才当替代役吧。真的，个人想法就是说，都会觉得说，哦，猛的就是要当兵啊，战斗啊。那你有后悔吗？超级后悔。我那时候其实也不是没有想过说能不当就不当，对啊，因为我那时候我还有那个扁平足，但是我扁平足的角度差2度。这个是真的要很平。对，那个是真的，你的脚底板是整个平面的。对，这个我跟你讲，这我专业。对，他最后好像是因为扁平足，其实很后面才发现。对，我们会聊起这件事，会有今天这个局，就是因为我看到志祺在脆上面发，就是说他既然是乙队，然后我就跟他讲说，你知道其实我是野战的，但是我是当兵当到剩下3个月之后，我才发现原来我可以不用当兵，因为我是扁平足。哇，超认真当兵。对，那你超惨的。因为我是因为在山上，因为我们是野战，就每天要跑一个山路。然后有一天我膝盖就很痛，我就跟我连长讲，然后连长就说，那你要不要回台湾的时候去医院检查一下啊？不要当个兵，然后最后怎样受伤啊？怎样？连长蛮不错的。对，连长算是我们连长算很好的连长，关心兵。那我就去检查，然后那个军医就帮我做了各种的那个，他就帮我照 X 光，然后想说。你从小到大没有怀疑过自己是扁平足吗？真的没有进入这个概念过。他就用我的胶底板，然后拉了一个那个 X 光，然后有一个角度的线条，就说你知道扁平足，其实你这个是可以不用当兵的，你知道吗？他讲得很委婉，因为他好像发现我已经快要当完了。对，然后我就说因为我其实从小运动非常好，就是还是那种校队什么的。可是你没有蹲下过吗？有啊，我可以啊。我现在甚至因为当兵他不是会点
对啊，然后通常这个时候有一些想要假装逃兵的人，就会他会往后得逃灾啊，得逃灾嘛，然后得逃灾的人就会被抓去拍 X 光嘛。对，然后因为起立蹲下对我来说很正常，然后我平常也可以跑得快、跳得高，你从来也不会想过自己是扁平足。然后照完了之后，然后医官就帮我盖章。就是盖那个证明章，说你回去跟你连长讨论看看，要不要提早退，看你要不要退役验退，看你要不要直接验退这样子。我没有遇过这种事情。我们那个时候，我们单位里面是有一个，他新训到最后1个礼拜，对，就是最后剩下2、3天就要抽签的时候，他被发现说他脊椎侧弯，而且超弯。就是他那种衣服掀起来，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你用肉眼都可以看到他脊椎是弯的。哇，对，然后结果他一开始体检的时候没有被体检出来，所以他就是享受了那个新训过程，然后直接验退。可以用享受来形容吗？因为你如果只是进去，你知道你过几天就可以回家的话，那其实算是蛮放假的。对，因为就吃些难吃的菜，然后就是被打虎草跟蚊子草。我是在成功岭新训的。我是在关田。我那个时候其实发生了很多的事情，因为我进去的时候，我的外婆那时候是生病，所以我是在进去出来，她第一次放假的时候出来，然后我就看到外婆，然后就她变得超级严重，我真的是吓到的严重。才过我记得好像2个礼拜吧，然后我回去没有几天，我外婆真的就离开了。对，所以我最后没有去考那个试，但是我有被选完，所以我选完了之后，我外婆离开，然后我就赶快就丧假，然后就出去了。对，所以我没有去考那个，就是要匍匐前进，或者是要画的。没有500公尺障碍赛。对，我没有。它会有一个检测，就好像叫检测嘛，对。因为那个东西好像后来才发现，你就算没过，它也会写到你过。因为它那个东西就是每个单位如果好像通过率在90几%以下的话，那个长官就要被叫去抓夹软蛋，所以就算没有过，他也都会每个都写到说过了这样子。当时他其实新训就是让你从一个死老百姓变成兵嘛，所以当时他们就是入伍生，就入伍之后，然后要把你怎么样短期内把你从一般的民众百姓变成一个军人，所以当时你如果过了那个东西，你会得个步枪兵证。所以你就是一个合格的步枪兵，你会操作步枪，你可以就是当战争发生的时候，踢钩腰吗？我记得，对，踢钩腰是吗？是踢钩腰吗？我们是6K2 学长，6K2 不一样吗？我知道听起来就不一样，但是它是差很多。为什么这个叫学长？6K2 大概是在越战那个时候换发的步枪，然后踢钩腰应该就是2000年左右。懂。6K2 的年纪应该都可能比我们大，对，绝对。我知道后来我们仪队用的那个枪好像是美军留下来，所以那个枪超重了，然后那个又真的年纪又比我们大。你们那个好像是什么中正式还是什么，就是反正是一种很老的枪，对我现在真的忘记了。然后大家会特别怀念那个枪的重，然后甚至你知道仪队有一群人叫做退仪帮，他们是非常的以这仪队为荣，所以他们自己去复刻模具就做出了那把枪。然后你是仪队退伍的话，你可以去买那个枪，然后来练。但是你是一定要仪队退伍，对，一定要仪队退伍，然后你要有受过那些训练。他们算是有锁会员的概念。对，你不是仪队，请你离开。没错。但是我其实蛮好奇，想问仪队，我记得不是一般人能去的。一开始大家的传闻是可能是要180以上，但是因为我那一年就是真的超级缺兵。所以它其实有稍微的下降一些标准。165也去了，没有165，你那个枪放不进去，会发生事情。对，那时候我记得就是放宽到177，所以我其实是整个仪队里面最矮的。真的？对，我就是里面最矮的那一个。然后所以我在什么升旗我都要到最后面。那你怎么会想去仪队？因为当时我是陆军嘛，我们大家都想要抽到海巡 ，OK， 但是没有人想要去仪队因为仪队。在外面一个很纳闷的眼神，就是说，你为什么会觉得，就是在外面呢？因为仪队这一听感觉就很累啊。因为像其实，在各高中，他们也会有仪队，然后仪队真的就是要练到爆。他是女中的啊，女中也有仪队啊。女中有仪队，对啊。但是你们去当兵前，我突然想到一件事，你们有没有拜拜？你有没有听过当兵前要拜拜？你是说抽选的时候吗？对，抽单位、抽兵或抽什么时候要拜拜？然后你千万不能拜关公。为什么？因为他武神，关公我他会给你一个他会一个最矜持的，然后来拜我，也就是想要来一个就是觉得很猛的单位嘛，海军陆战队。所以你那时候自己是怎么进去仪队的？那个时候我好像没有想那么多，我就觉得当兵的时候，如果你没有目标，会觉得时间过很慢，然后再如果你跟外界没有办法接触的话，好像也会很惨。
然后再来是那个班长，一开始他其实就是把比较高的他就直接抓出去了。对，所以抓出去他就在讲说啊，一队大家都知道很超很累啊，然后但是我们有一个好处就是我们的价可能比别人多一点点，然后再就是我们的食物至少是好吃的。我就想一下，如果只是很累，然后再加上它是食物是变得比较可忍受的话，比起我要一直吃很难吃的东西。你在新训的时候，对，新训的时候真的新训真的很就是很痛苦，所以我就觉得那就去了吧，好像试试看，然后想说就1年。你很猛对，我可能那时候脑袋有点问题。你真的很猛对我连那个真的有比较好吃吗？哦，真的很好吃。我必须说是真的是好吃的，就是它好吃的程度是什么呢？因为那个时候我的当兵的区域是在那个地堡旁边，就仁爱园区，就是现在的空总，所以我在那边当兵，我是会吃晚饭我才出来的，你就知道它是一个合理的食物。就对我来讲是合理的，他愿意在里面留到吃完饭再出来放假。对。那会不会好吃到你可能会想要签下去？这倒没有，那也太好吃了吧？一队蛮多人签下去的。但我要跟你讲，那个时候我发现，原来我在剩下3个月我可以退伍的时候，其实有2个考量点。一个就是说，如果现在退伍，那我不就是真的是变北七？就是你就会被人家呛一辈子。哦，对。但是如果你都已经苦那么久，结果你没有拿到退伍令。对啊，那你他妈不如当个男子汉，就是一次把它当完，你还可以跟人家讲说，我不然干嘛要这么在意外界的眼光呢？没有，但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饭超好吃。哦，饭超好吃真的很关键，我会解释很多的事情。你不要觉得很荒唐，我跟你讲，我们在澎湖的外岛的外岛，你知道那个是海鲜比蔬菜还要便宜的地方。我去那边我就会崩溃，我就会受超多。你会成你不吃？我不吃，我之前曾经去过澎湖，去2周吧，我真的是瘦到爆炸。那边的青菜都要加布拉提，到底在干嘛？好气啊！那边的鱼那个应该是说高丽菜比鱼还贵。然后当时我们下部队的时候，我们的伙房兵，然后他是刚好是一个饭店的主厨，超会做菜。就是当兵的时候，我们可以吃到什么焗烤猪排，什么蒸炒三鲜，爆炒什么虾黄，什么炒蛋，就是都是很夸张的菜哦。然后你好像每天在吃buffet一样。当那个兵只要一放假，全连失控，变喷，全连变喷，因为那个落差大到，然后连长吃到饭就心情超不爽，然后就开始全部大家没好日子过。所以我们就开始选。没有，这要讲一下，因为其实每一个兵他的伙食费是固定的，对，他其实是看你能不能够好好的控制那预算，运用每个人的预算都一样，所以就是完全取决于说采买跟那个做菜的人的水准，决定你们这个单位的好吃程度的生死，就有点像那种烹饪节目一样，给你同样的食材，然后每个人去做那种。对，没错。但是那个时候我有一个特长，就是因为我当兵的时候，我的另外一个职务就是在开福利社啊。开营站 ，OK， 因为我们是小岛，我们是小岛的小岛，所以营站是你在弄，营站是我在弄的。哇，扁平足就去当营站这样子。没有，但是当时我是因为在那个当兵的时候，其实因为我被学长欺负，但是最后我用武力镇压那个学长，然后欺负错人，好可怕。最后那个我们的那个长官就说：“你这个人非常适合管理一个要塞，那就是站，那就是福利社。”那就我到福利社接手的时候，我才发现，原来上一个连长就上一个部队，因为我们是要移防的嘛，上一个部队竟然掏空了营站的几10万的钱。哇，这好像蛮就是能够在这个节目播吗？这好像是很常发生在部队里面。对，就是常常会有人呛，而且那个呛钱，你外界的人来看那个钱，其实都也不是什么值得。对，但是因为其实你会受到很严重的处罚，你被抓到的话，对，就是都几万、几10万，可是你就会想说，外面的人都会觉得说，为什么要为了这一笔钱去？所以之后我在经营那个营站的时候，我就开始卖一些屌货，然后卖很高价。是吗？多屌！好比说在晚上3更半夜的时候卖茶叶蛋。等一下，所以你在那边你还要煮茶叶蛋吗？可以做这种事情吗？你那时候不是睡觉了吗？等于说你在那边就像一个 7-Eleven 的店员。我们在外岛最大就连长，你知道我们连长多大吗？3条杠而已。我们整岛最大的长官，而且比他更大的长官叫做里长，因为里长如果只要不开船，你们全部都不要想放假，全部都不想回台湾。超大，掌控了基础人性需求。对，我们掌控了一个刚需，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跟下面的那个李丁北啊，就是弄一些就是有些然后卖给阿兵哥嘛，你就可以补回那个营站的钱。然后渐渐补了之后，连长发现我们把这个钱补回来了，这个虏获长官的这个，等于说你把之前亏空的钱完全赚回来。还靠着晚上卖茶叶蛋。其实你应该要去开 Seven 的吧？你干嘛来当 YouTuber？ 这个我觉得你会一直被洗，你要不要签呢？
真的吗？就一定被狂洗的。为什么我会愿意留下来？是因为我觉得那个长官真的很好，那个连长真的很好。然后我在当兵的过程当中，只有一开始进去的时候被学长欺负而已。等一下我们来聊聊每个被学长欺负的过程。但是当我们变成学长了之后，其实当时我们弄了一个蛮屌的事情，就是从我们那一届之后再也没有学长学弟制。对，因为在外岛不能想象，一队的学长学弟是超级重，因为在外岛里面学长就是像妈天一样，就是会马上可以把你3更半夜凌晨让你叫起来俯卧撑，做到你手抖，然后让你睡觉这样子，就不让你睡，这是学长能够干的事情。但是当然现在普遍你可以打什么什么。1985，对，现在好像有很多客诉的，不是客诉啊，上客诉了，投诉的那个投诉。然后，但是我知道在不同的部队跟不同的学长学弟制是有完全不一样的玩法的。我们先聊聊海巡好了，海巡最经典的我听说就是玩七龙珠。七龙珠是什么？就是在海边，在海滩，然后买东西让你去找。寻宝游戏呢？对，一点都不好玩，很热哎。因为我们的那个部队是蛮常会跟海巡一起什么打篮球啊，会接触的。然后当时就他们有跟我们讲一个玩法，七龙珠是因为海边有很多石头，然后石头长得都很像，他们就在里面画1颗星、2颗星、3星珠，还真的是七龙珠这样。然后学长就会把那个7颗龙珠画完之后，噔，把它丢到海岸线，然后你要在可能3分钟内找回七龙珠。这个我没玩过。那你们海巡那个时候玩的流星追月吧？那是什么？就是手电筒，然后照，然后你要去追那个，你要去追那个光，追红外线。流星追月，你要去追月亮，就是他在海滩上面。那你没有追到会怎样？就一直追啊！因为海巡它有一个重要的工作是要防守海岸边嘛，就是看有没有人。因为我们就是在巡海岸边，所以就是既然都在巡海岸边，那个时间都拿来玩你啊！学长无聊就会玩你。就是找几个就是看比较不顺眼学弟去玩，还是只要新人进去都会被玩？新人进去多多少少都会被玩。我觉得那也是因为很多人不想要当兵的原因，就是因为你在很菜的时候，就是你知道我们在去洗澡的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这句话从我爸那个年代一路到我们那个时候，我下部队都有。就是我们要洗澡的时候，你知道冬天的澎湖超级冷到那个海风吹到你头会痛的那种，就没有热水让你洗澡，但是你又被玩。他们是故意没有不让你。我觉得有时候可能是锅炉坏了或怎么样，但是就是你就跟学长说，学长没有热水，他就会你说你有听过有人用热水洗菜的吗？因为你们很菜，菜比吧，你们这群人，对，就是然后你就是因为你被在野外一整天了嘛，所以你还是。但如果你们感冒的话，就感冒啊。就感冒，你就赶快出去看病，然后你回来你就是一直躺着，就不要去感染别人，他会帮你隔离，然后就一群人全部都一直在感冒这样子。因为我整个当兵过程我都觉得很痛苦，那我觉得是一个反人类的过程。前面我不是说那当兵的时候我还说男人就是要当兵啊，当什么替代役？结果我一上火车，那个火车干像灵车一样。真的低气压，那个气氛，对，那个要去，因为我在大内，然后就上车，那个真的是。那个气氛就是直接你眼泪直接流下，因为真的太像灵车了，没有一个人会讲一句话。你就看到每个都被理的小光头，然后上去就是前一秒还在跟女朋友哭，然后有一些就是好像要去殉难那种感觉，对，要出刷了一样。真的，而且进去之后，我就觉得说，因为像刚刚讲到那个生病那个，就是其实你要出去看医生，在新训的时候机会很少哦，因为你那时候就是那医务所都会开一些根本没有屁用的药给你。对，然后就大家在里面互相感染，就每个人到最后，每个人都是超严重的感冒状态，就是你就会觉得说，为什么要把人搞成这个样子？大家在养病毒就对了，对，就是你就觉得说，看现在在养蛊吗？我现在回到那个被学长玩一队，因为本身我记得在印象中他就已经很超了，他就是你要做一样战力训练，一样是站哨，一样是站哨。就是我们就可以拿着这样枪在晃来晃去，然后一队的人好像或者是宪兵的人，一队确实不太行。我觉得一队的学长学弟制也很重，例如说餐厅就是你一定是要让学长先拿这种东西会有基本，然后或者是洗澡优先让这些东西都有。但我没有想到太过分的，可是我觉得这是因为我在进一队没有多久之后，我就被抓去当辅导长的政战兵。所以我其实有很大部分时间是在做一大堆的文书。我也是政战兵欸。你也是，对，因为你有弄营战嘛，就很接近。弄那个资料的同时，我是到了可能中期后期的时候，就因为我们一队实在太缺兵了，所以就变成我们这些文书兵全部都要出去出勤务。那勤务里面，我就是负责最基础的，就是早上的升降旗，就是我要很早的时候就搭车整完装，然后去到总统府，然后把升完旗就是敬礼啊，弄完，然后弄完之后再离开。然后一整天就是要做这个，回来之后
赶快补修完之后做资料，做一做，然后又再过去。你们的政战兵没有外宣，要做外宣这件事吗？外宣是什么？你有没有玩到这个？有可能我们的词不一样。你那时候你是当一般的兵，还是你有当什么职务？我们海巡比较没有在分什么，说你是做什么的。我跟你讲，就是政战兵在野战里面很好玩。我们真的要喊哦，就是你要拿一个广播器，就是说，亲爱的朋友们。你在很虎哎，对，但是他就是要训练这个事情，你就是要对着海边喊哦。哇，每一个人吗？我们这边没有正战，因为你看到爱莲这边说海的那一端有敌人吗？的时候，你会说啊，这就我以前在做的事情。他有一些很就是八股的一些喊，就是你要，所以他会给你一张纸上面说要讲什么。对，有一些是他们的从以前流传到现在的讲法，说我们这边有温暖的棉被，我们这边有什么，就讲我觉得温暖棉被还蛮实用。我们这边有好看的 A 片，就是你知道这就很怪讲 A 片。所以我觉得最有趣的是，你要开始用很多心灵喊话去跟他叫他们投降，而且我们是要做文宣物的，就是文宣物我做很多，我在里面就是剪贴啊。那你有做那个要空投过去的文宣物？没有啊，那不会，我是一队，我在里面只是负责跟大家做一些政战的宣导，就是小标语那种吧，什么什么深夜雾也游，平安回家最好那一种。没有，我不知道当时为什么我们的 POY， 我们的辅导长就是非常在意这个。我们如果能够用心灵让对方降服，我们就不需要战斗。他玩得很疯哦，然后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是会有那个苹果日报，难怪现在开始做媒体苹果日报，我们就会把一些漂亮女生的照片剪下来。然后你说投降吧，我们这边有漂亮的美啊。所以你们要看那个苹果日报，今日我最美，绝对要把那个对，今日我最美。然后政战兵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工作，因为他等于是辅导长里面的就是小太监，就是我们就是要关心平常一些兵的状况，因为当兵都会遇到有人想自杀，或者是有人想要对，会有。怎样了？我每天都想。子通他是超级当兵当到超级痛苦，他痛苦到他。我们两个可以聊非常多事情，可是他从来不跟我聊当兵的事情。我身边，因为应该说，我那时候在当兵的时候，我身边比较亲密的朋友应该都有接过说我想要自杀的电话。我那时候都必须要在家守着他的电话。哇，真的假的？因为当我没有守到他的电话，我妈会跟我讲说：“那个钟子通打电话给你，然后他好像在哭哦。”然后我没有办法打回去，我会很紧张。对，因为我们都那个时候只有电话卡，有手机啦，但是他没有，他那个时候我那时候只能用电话卡。哦，真的，有可能有被管制。然后只要每次接到他的电话，他就跟我说：“我好想死。”你是因为被玩流星追月想那个吗？还是不是？就是因为我觉得那个环境就是一个反人类的环境，就是一个很不舒适的环境。哦，对啦，所以你可以想象吧，我那个时候为什么觉得要进一队，就是第一个有目标，然后你跟外界还有接触，然后有合理的食物。你看，他就是在反人类当中，他想要借由另外一件事情自我求生、自我救赎。那你觉得你那条路是选对的吗？我觉得是选对的，到现在我还是会觉得。至少我体验了一个，你不是觉得你自己在虚耗，因为我觉得很多人当兵就觉得你不知道你在冲他小，因为我觉得玩兵其实很多情况，玩兵就是因为大家太闲了，对，然后当兵超忙，一队超忙的，一队大家其实到后面就是每个人，你说出超晚那些表演操的人都累要爆炸，根本没有人想要讲话，对，然后就我要睡觉，你不要吵我。但因为你刚刚有说你们学长学弟制很严重，对，所以他们不会用学长学弟制去欺负一些看起来就是。我觉得一开始我还是有被欺负，可是就当你已经累到你没有想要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他就结束了。然后也有可能我中间其实就变成了政战兵嘛，所以我也不会被欺负，就变接业务了这样。对，我就已经就跟一般的兵分开了这样。对，然后因为要去接政战或者接里面的一些业务的，老实说他的学历的条件要比较好，所以他会自然而然的，就是这些人就说我们大家就是来这边1年而已，那大家不要这样互相干来干去。一开始可能有被稍微欺负一点的东西套，因为你就是里面最矮的，我觉得就是男人就是比大小，然后跟比高矮嘛，就是这样子。我应该也有可能也是因为我们那时候当那种政战兵，所以我们在野战部队的时候，你知道要高装检，就是要检查说你的枪能不能用啊，你的炮可不可以，所有装备都要拿出来。然后我的高装检的设备就是 PS4 跟那个 Xbox。在里面会有打电动的娱乐的部分，娱乐是由政战兵。对，我那时候第一次到部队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跟我的辅导长官说，那我要检查什么？他说你当然是要去检查你的游戏片可不可以玩。你想在外岛，如果突然间有人想家分手，突然想要自杀，然后他这个时候想说，不然我来玩个游戏疏解一下心情，放下去不能玩怎么办？
真的假的？我当时服完，因为很认真。那我可以问一下，你那时候玩什么吗？玩什么可以解除不想那想自杀的心情？他有很多游戏啊，就是什么潜龙谍影啊，然后有什么就是一些经典的什么 PS、Xbox One 的游戏都有。服完就很认真拿出来这片，像这片我们上次检查到一半，我们这次继续检查这一片。两个人在里面跟着连长就打那个游戏片，所以我就常常观察说，有没有哪些兵。如果通哥那个时候是跟我是同个部队的话，我发现这个人情绪不好，我就要把他拉到小房间里面，然后我们里面就是有准备一些，就是通哥常常最专业的这种片子的。所以有 A 片。是哦，哇 ，A 片可以让人比较不想死吗？就是你在看的时候，我坦白说，我到现在我不知道到底那个房间是以前学长代代相传下来的，还是部队本身有另外一个潜规则，是有这个房间就叫中山室吗？就是中山室的旁边的一个小仓库里啊。是的，在中山室旁边都会有一个小套房，它可以帮阿兵哥充电啊。你是不是想要充电一下呢？我忘记你已经退伍了，但是你可以帮车子充电。这台小绿洲 Lite 7000瓦家用充电桩，1个小时可以补充35公里的里程。枪头提供 J1772 Type 2，不管你是宾士、特斯拉还是其他品牌，在装之前跟他讲都可以用到。这个品牌在台湾非常常见，他们是目前台湾最大、站点最多的电动车充电品牌。如果你是买这个牌子 ，CP 值算下来非常的高，装体的设备才19000块，而且我出差到全台湾都有 DC 跟 AC 充电9折，这样我就等于全台的慢充跟快充都有了。而我装的这台是没有联网的。如果你是有联网的话，你可以排成你的充电时间，打开你的 APP， 还可以远端开关机，还有支援 EMS 系统。但是如果你想买电动车，想要在家里装充电桩，有几个工业安全的事情你要注意。装充电桩，你最常听到跟最害怕的，那就是失火。失火的原因有很多种可能，有可能是你的线径太小，没办法负荷你的电流值，就会线路过热燃烧。所以呢，你可以看它的电缆的线径跟管径，这是最容易失火的地方。电表那边也要有相对应的条件。而这台 EVO6 是以耐温最高等级的 XLPE 规格当作为标准，而且还有 IP55防水等级，就算你装在户外，刮风下雨也不用害怕。还有业界最高赔偿1亿5000万，安全保障满满。另外，装充电桩有几个认证，你可以从旁边这边看到 CNS 国家充电安全认证，还有这边这个电动车充电设备产品自愿性产品验证的 VPC 认证。如果你不知道怎么选的话，可以选一条龙的施工团队到现场勘察，去选择功率不一样的型号、枪线长度跟枪头的规格，看你要装在室内、室外、挂墙还是立装。你也可以自己找水电安装，或者是请原厂的认证安装商来安装，这样多一层保障，更放心。千万不要自己乱接线，因为这间公司他们有甲级承装业证照的施工团队，基本上施工安装都符合台湾的施工法规啦。而且如果你透过他们原厂公司安装的话，还有3年的保固，这应该是家里面充电桩目前最长的保固了。所以如果你是旅馆民宿、商场餐厅、旅游景点、停车场，他们同时也有支援 EMS 的能源管理系统，用 APP 以图像化的方式清楚了解充电桩的使用情形。随时想看，随时报告。当你把电都充饱了之后，你就可以重新开始你的人生旅途了。啊，是军旅生涯。感谢本期干爹，我们回到现场。怎么不好意思？我现在听下午期，我觉得当离岛兵最爽，因为就没什么事。应该说某种程度上没有，但太封闭了。我觉得在封闭里面，你如果能够混得爽的人，你就会过得很好。因为我们刚到离岛的时候，我们也会被学长欺负，然后是被玩到你会真的会想像他讲的会想打人，会很负面思想的。然后是之后有一次有一个学长，他很喜欢玩我，就很喜欢玩我们那一梯的兵。然后我那天下哨的时候，我不知道这能不能播，就是没关系，剪掉。你讲讲看，你讲讲看，我好奇。人民马掉。就是我那天下哨的时候，因为凌晨2点，他就故意让我去站那些很晒、很凌晨那种的时间的哨。我下哨的时候，我就拿了，然后到他的，因为我们大睡大风铺嘛，打开他的蚊帐，我跟他说：“你他妈信不信？”然后师傅是可以录吗？然后没有，他那天第一就懵掉之后，然后他就因为被叫醒嘛，你不知道那个到底是一个什么状况，然后就拿那个拍他的脸，然后就比着他，然后我就走，然后第2天晚上我再干一次，这就是够疯就是要做到他完全对，然后放弃跟你那一次之后。他再也不敢找我。不是他，你第1天晚上做这件事情，他第2天还照样帮你排那个时间。没有，他第2天晚上，因为他就是你只要光是装个饭，他就是说他妈的菜皮巴，你那边吃什么饭？吃小妈女米虫是不是？他就会一直旁边一直念你，一直屌你，一直用各种的言语霸凌去弄你。然后到有一天晚上，因为我们每天站哨的地方，我们要从山头走到山脚，那是一个很长，大概
2公里的路，然后没有任何的路灯。然后那天的有一次晚上的时候，我知道他要去站哨，我在中间等他，中间我就从后面拍他，因为整个很黑嘛。我拍他，我说你信不信我现在把你你觉得会有人发现吗？然后我就笑着他看看，然后走。会还是会有人发现？会发现的，会发现。只有海军可以这样处理的。那时候是我刚入伍的时候，就是一直被欺负到你算了，就是已经快2公放弃做人了。对，就是会有一段的那个时候，然后我就是属于是用以暴制暴的那种。所以他之后是不欺负你，还是不欺负你们那？真的之后这个疯狂的事情在部队里面传开了，就没有任何学长会欺负我们。哇！那你救了大家，你就要比人更狠，因为中国我们那一梯的真的对啊，就是要比谁更狼性。对啊，因为会互相弄来弄去，所以你就要一直武装，一直就是恐怖平衡。但那个时候还是会有学长很喜欢玩新兵，然后之后你知道在每个就是固定会有几个月的时候，都会有一些什么中辍生还是什么，就突然被调到这样的兵。然后那天就有一个班长很爽说：“大家今天马上有几个新兵，我看我等一下要玩死他们。”然后他就很开心的走到厕所，他说：“等一下我上他们去换装的时候，我就要让他们趴在地上做俯卧撑，然后就一血气方刚的这样进去等他们。然后新兵来了，然后全部这边脱衣服，每个衣服脱下来，刺青都刺全身。你玩玩看啊！后面嘛背后还有刀痕，然后这边还有弹孔。然后因为我是政战兵嘛，政战兵你会有他们的资料，对，你会知道他们哪些被关过，哪一些有前科，哪一些有那个。然后我就说不要玩他，玩一下，玩一下给我看。不了，当兵好精彩啊！我当兵好像就是一直在做一些资料，然后3不5时就是出一下勤务这样子。可是你那是最精实的，因为大家都会有这种说法，就是说以总统府为圆心点，然后就是越往外扩，越靠近总统府越精实。我觉得你刚刚前面讲的那个，就是因为大家很闲，所以才会去搞这些。这个好像是很精准的观察。我们就是因为你的生活是被排得非常的紧密的，就例如说表演操的人，你现在这个练完表演操，你就休息一下，马上下一场就要来了。国庆完就是元旦完，然后就可能春节什么表演，巴拉巴拉就一直排下去啊。所以你根本不可能做这些事。你自己的那些训练，你都快要没时间弄，你哪有时间去玩？因为他们的这个应该是真的很认真练，因为国庆表演你们那个真的，你吊枪辛苦啊。那个你们有吊过吗？在表演的时候，表演还是会有人偶尔会有人掉过。那他会被怎样处罚？会上新闻。我觉得其实真正在那个时候，如果遇到的话，反而不会怎么样，因为大家都知道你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你已经尽力了。因为有的时候那些环境会很痛苦，像是大家最讨厌的是前一天下雨，然后隔天出大太阳。你知道那个水汽它就一直蒸，然后你要站在那边站2小时的时候，你其实会被熏到你就会呼吸跟会晕倒这样。所以如果遇到那种环境，然后你真的还是撑不住了，大家其实是会体谅的。我觉得一队还是一个彼此支持核心的团。我懂了，我懂，还是有那种共同奋战的感觉吗？我觉得不是荣誉感，是大家都知道你很累。所以你会有一个凝聚性，就是我们大家体谅。海巡没有这个，没有啊，因为我们例如说我们小所的话，可能就3、4个人，这要怎么凝聚个小啊？有可能。对，我们就是60，因为他们人很多，而且他们，我觉得他刚刚讲到一个重点，可能比较像是说，像如果真的说表演的时候出错的时候，都是外面的人会一直骂。所以他们他们自己反而会团结起来，但大家自己已经知道说这个就是超辛苦，然后或者是当天的状况就是很糟，你没有办法不会去讲，他就反而就会觉得说干外面的酸民一直在那边靠腰，那好像跟做自媒体就大家有个共同的目标要巩固这个，除非吊枪的那个人是从以前到现在你就不认真练，对吧？很讨厌的北巴，你知道他是就是没有用心的人，那种情况才会。对我的理解大概是这个样子，因为一队大家最后其实还是。聚会的时候，可能大家会讲到说那个时候怎么样？就你看那些人退了之后，还会自己成立一个退役帮，然后大家一起在那边互动玩枪什么的，你就会觉得这些人真的很喜欢这里。甚至我们是会有学长，大家出操的时候会特别过来帮大家拍照。所以为什么会有些照片？是因为他们会过来帮大家留个纪念。所以一队还有炮哥，一队的炮哥，这个，然后有些说你几梯的，对，他们会帮忙大家就留一些纪念，因为他们知道大家很辛苦，所以会帮大家好好拍一些照，然后就会。难怪他那时候在翠上面他有那些照片，我说为什么你当兵可以拍照？对，翠上面的照片我现在才忘了。对啊，我以为那是家人拍的，你知道吗？对，我也以为。里面的大部分是那个学长拍的，有一个是我的朋友，他知道我们那个时候会在那边，所以他就会跑过来帮我拍个照。对。
所以你就知道这个感情是大家真的有一点感情才会做这些事情。可是我觉得这就是够精实的部队才能搞这个东西出来。我们以前当兵很想拍照啊，然后就有学长他要退伍了，就退伍的前1个礼拜哦，他就因为从台湾就带着相机到里面要拍照，想说我要退伍，我想要记录这个，就一拍然后被检举，然后被送军法院。哇！因为我们那是战斗的部队，你不能拍到任何的那个。然后所以那时候我想，为什么你当兵你有照片，然后我当兵都没有照片。那你们有很惨的经验吗？我最惨好像就是很累而已，我没有到太惨，因为那时候我要同时做一队的这个出勤，然后又要当政战，然后那时候政战我们的辅导长，我记得是因为他很忙，所以他那时候可能也在外面，然后我就自己已经某种程度承担了整个辅导长的职位。我记得我在那时候还有熬夜，就真的熬到全夜的那一种，要帮忙站哨，然后帮忙站哨完之后又要赶着出勤，然后出勤跟站哨中间我在做资料，然后出完了之后。我的好像某一天下一个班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了，他就没有办法接我的班，对，然后我就继续站，对，然后站完之后又缺人，因为最后真的超缺人，我们已经是分成2批，有些人已经到另外一个地方，然后我们还在仁爱营区的时候，我就还要去帮忙去买菜，然后我就这样一整天，然后回来之后那个大爷吗还是老爷？老爷就是对老爷，然后他就会说，志勤你是不是已经很久没睡？我说对，我现在超累，然后说你赶快去睡，没关系，你就去睡，然后我就在那边睡觉，超痛苦。那怎么会当个政战，然后当到熬全夜？到底在干嘛？我最惨的应该是掉到油水分离槽。我靠，那个硬。我那个，你知道亲过油水分离槽的人肃然起敬，怎么会掉进去？就是因为那个时候是类似像大扫除那种，然后油水分离槽上面是一个木砧板，然后我不知道那个东西有多厚，然后反正就踩到上面去，啪，然后我就整个就是。但你当时体重已经算是没有，不是，就是远比现在轻啊，远比现在轻。然后我那时候那个东西就是你踩上去，大概可能直踩在上面不会掉下去。男的踩在上面应该会直接掉下去，然后反正我那时候就嘣，然后我就我下半身全部都在有力，旁边的也都大家全都冻结，然后我也冻结，因为大家会不敢去拉他，因为那味道超重，油水分离槽的味道。那你怎么上来的？也是还是有人来拉我还是有弟兄，还是有，因为不上来也不是办法，就大家还是过来，对，然后拉上来，因为那一天刚好还是那个就是结训前的大扫除，队长就说。你这个应该等一下也不用参加，你先去洗干净吧。那你洗多久？洗1-2个小时哦。但是那个油都会粘在你身上，还是很重，就是各种物质汇集起来的精华就会全都粘在你身上，然后你就对衣服啊什么裤子全部就丢掉，那个东西救不回来，直接放不洗了这样。咚进去的时候，那个触感啊、味道啊，真的是永生难忘，真的不会忘记。哇！如果讲到永生难忘的经验，我在里面记得好像就是，你知道那个空桶超大的，然后我们要在半夜，然后自己一个人去站哨，然后站在中间就已经是一个像是废弃的一个大公馆，就真的看起来就像是鬼屋，超可怕的。然后你就自己一个人站在里面，更是超可怕。那个晚上有一些声音的时候，真的超级无敌可怕。会有人那个时候来查哨、来恶作剧你之类的吗？我觉得有可能有，因为那个真的太可怕了。他可能遇到，他宁愿相信有。对啊。可那个哨点不会很常要去站吗？没有，就一定要站，一定要站，所以不会站着就习惯吗？我觉得不会，因为你旁边有很多学长，你就想象它就是一个可能，例如说300公尺的一个长廊，然后就是全暗的，你就知道这一整栋里面现在只有你一个人，然后外面会有一大堆小小的声音。你怎么知道只有你一个人？对，有可能有一些学长或者是有一些学姐在里面这样。你知道，在我们在陆军在站哨的时候，他其实是有一些口令的，你要回应他，因为他说为了说有人摸哨进来，或者真的是有，因为你当兵其实。你还要想象说可能会发生战争，所以这个时候有人偷袭你，所以他就要讲一个口号，月光光星汪汪，他要对下一句，然后他每天就会发，真的每一天还是每个礼拜会有一个不同的口令。它是一个切口啊，就是你对上去，可能床前明月光啊，你要对，就是要对这个，对。所以你如果发现旁边有个人影的时候，你就要说站住，口令谁？然后那个人就喊，要喊一个口令，月光光星汪汪，那你就对下一句，然后对到他代表是。那个自己人这样，自己的。然后所以有的时候他会故意想要摸你的哨，就是我们那时候会有那个副连长，然后他非常的矜持，他就会在凌晨2-3点，然后
噗噗前进，然后到你的哨的后面。他就是那种在军中像魔鬼一样的人，但是你真的发生战争的时候，你会想要跟着他。对，就是会有那种超硬派的人，那个拉超认真店长，他就是那种拉着单杠能够拉30下的那种人，然后就是超标准，就是很矜持的长官。然后晚上站哨的时候，因为有一些学长会故意搞你，学长要搞你，他只要不去站哨就好了。就比如说你是站凌晨2点到凌晨4点。那他不跟你换，他不出现，他继续睡，你也不能跑掉啊，你只能等他。对，你只能等。我有一次就是遇到这样子，就是我就在那边等，然后多等了2个小时。然后明天集合的时候，你敢搞他吗？就是你也不敢，因为他是学长。那不能告状吗？你可以打19，就你可以。这样很不公平呢。有人说1985一打就是你要打到整个单位鸡飞狗跳，全部翻起来了，就是整个单位完全就是有点像这种小状就没有用。但是你可能一时爽了之后，你后面你还是会有难过哦。对，因为当兵最痛苦的就是大家都照规矩来，他真的可以照规矩来。最痛苦是照规矩来。兵有很多种啊，在军中可以用电脑的兵叫做业务兵。如果没有业务兵，谁让你放假？谁管你的军火？谁让你知道谁的心里面有问题？这些啊，都是业务兵在干的事情啊。我跟你讲，像我们业务兵啊，看电脑的时间比看枪的时间还要多，就像现代人一样。所以我们需要Edison's Gemini Light Ultra 133护眼智慧萤幕挂灯，它装起来非常的简单，轻轻一扣就好。回上一动。接下来这个小圆圈可堪称是军中的机密，它可以无段数调光，你转一下可以调亮度、调色彩，暖暖的、白白的都可以。还有3种灯可以选，前面一个灯，前后的灯一起亮；第3种，后面一个灯，整个桌子都像你的未来一样非常亮。另外，我们也进步了，现在这个模式它是旗舰款，它能够依照现在的光亮去调整变亮或变暗。光亮就是环境的意思，没问题吧？没有。它可以自动帮你调整成最舒服的亮度跟颜色。还没完，这个底座不只可以拿来充电的，接上电脑之后，它可以自动更新功能，像手机更新一样。4月开始可以自行设定控制器操作方式。它的灯光超安全，不会闪，也没有蓝光伤眼，而且有相关的认证，像是护眼认证跟安全保证。用久了之后，眼睛不会酸酸的。最后，上班就像当兵一样，每天看着电脑不知道在看什么。千万不要等到你退休的时候，眼睛已经坏掉了。当你想要去看看世界的时候，你的眼睛什么都看不见了。现在时间，动8动动，部队起床。最典型的应该就是放假吧，有一个东西叫18假跟动8假。那18就是礼拜5的晚上6点就放假，大家印象中放假都是这样放。可是如果按照规矩来的话，是动8假，就是隔天的早上8点放，你就要多住一晚，然后你就会觉得我损失了很多。而且你可以前一天晚上，你就可以晚上出去玩，然后找女朋友，然后或者是什么。你看你要变到隔天早上8点搭车这样。一般来说放假都是18放。可是如果你们在白目的话，然后他就会说：“好，照规矩，我们照规矩来，都放动8。”那大家就会死一死。对，就是靠木死灰。但其实我很好奇，就是你们对于当兵的记忆是很鲜明的吗？因为我其实刚刚一直在想的时候，我就想，哇，有很多东西我好像其实已经忘记了。我觉得好像是经过，就是一开始因为那个艺人的那个事情才回忆。我突然想到说，对耶。然后因为我中间还有去教招过，教招那时候有让我勾起一点。我去教招过3次。那你们海巡去教招什么？因为我退伍的时候会挂回陆军作战那个作战室。我是好像通讯兵还是什么的，但就他会挂回一个原本的军阶。但是我教招的时候很强就是当时我教招的时候有个专长，我是射击士嘛。然后我去教招的时候，我被分配到什么火力班的迫击炮炮长，然后我就说，我连迫击炮都没看过，你确定要我去操作迫击炮吗？然后但是那7天就是因为刚好有台湾有台风，可能那时候在考虑说要不要去民间救灾。然后真的需要人去救灾的时候，我们那天解招了，就放假了。OK， 那我们就回去当老百姓这样子。我那个时候是第1天到的时候，我那时候超级重感冒，然后就那边就凉，然后后来我就说，哇，这不行。然后那时候他们的 SOP 就是你有这些东西你就要通报，然后通报之后就要送急诊，要去验，然后他们就看这个要送，然后就被送出去。然后后来那个时候好像要筛检还有很久，对，所以就要说那你现在就先回去，就先不要管了，然后回去之后隔天他就传讯息来说你不要再回来了，就这样。
自己隔离，然后就好。那 COVID 的时候，对 COVID 很早期，还没有台湾还没有，就是那个时候，就是大家那些规定都还在互相摸索的阶段。对，然后我就我不知道叫渣吗？没了，我就回家了，然后躲在家里。那你们当兵有什么最怀念的事情？你说整个军旅生涯，对，回到头来其实我如果回想整个当兵的过程，它当然就是中间真的有很多浪费时间的时候，但是你也有真的学到一些就是军事的东西。但是我印象最深刻的是我在退伍的时候，你还记不记得要写大兵日记？要，因为那时候每个礼拜你要写大兵日记，这样写。然后我记得我在退伍的那一天，我把大兵日记写了很多的字，然后去纪念我退伍这件事。但是我觉得那个时候好像是瞬间，我觉得我要出社会了，我要在跟这件事情告别。对，然后我已经准备好我要为这个社会做贡献，然后我要到这个社会上工作了。然后所以那个时候我坐在我要回台湾的船票之前，我就在码头里面，然后我就写非常多。然后我曾经有前几年的时候，我打开来看，然后我看到流眼泪。哇，那么真挚。对，就是当下因为我觉得当兵好像可能对我来说，虽然最后很强，你会发现原来我可以不用当。不过我自己会回忆起来的时候，我觉得那好像真的是让我从一个小屁孩，然后最后我接受了变成男人，奇怪的要求，超认真少年。你是受到了那个算是副连长吗？对，摸哨仔，对，有那个没有这样子的那个人的感召。我还是希望让副连长少遇到比较好，真的会把你玩死。那你们两位呢？我想看，我觉得其实我的职业生涯是因为当兵开始的，是仪队那时候要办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叫仪队体验营。就是他们要办给高中生来体验真正的仪队长怎么样，然后因为就缺设计的人，然后那个我的副连长就跑进来说，有没有做设计相关的，然后就看一看，然后就里面整个连只有我是做设计相关的，他说那你来帮我们做海报。我才开始第一次接触比较认真要大型宣传的海报，然后跟很多的相关的设计。该不会你们简讯设计就从这样子开始？对啊，是这样子啊，真的。然后我就做了很多，然后他们就觉得我做得很好。然后是因为我的副连长，他那时候常常要在中正纪念堂那边去站岗，对，所以他站岗的时候，他认识常常在那边办展的人，然后就是台湾创意设计中心现在的摄研院的里面的窗口，摄研院的人就有天问他说：“你有没有认识一些设计师可以介绍？”然后说：“我们这边有个兵很不错。”然后他就把它交给我，然后因为我很便宜嘛，我也不知道这个价钱要怎么算。他说：“没关系，你去帮他做。”然后我们是真的因为这样子，我才开始做设计，所以我就觉得最后这段整段其实很好玩，就在。当兵的过程当中，他那时候就要帮我说，这是你今天出去，然后出去外面，然后好好的把这个海报画完，然后帮我送印什么的。所以我是因为这样才开始的，觉得也蛮有趣的。那通哥，你成为番号之王，难道也是因为当兵吗？那个时候大学的时候，他们可是我在当兵受训那个时候，如果是要说印象最深的，应该就是我们在受士官训的时候，后来有一段时间去支援一个很大的演习，就是那种总统会到现场的那种演习。那因为那个时候也是很硬，所以我才会觉得说，就是你在大家都很痛苦的时候，那个时候才会产生一种革命情感。对，我们也是那个时候受士官训的，大家是感情最好的啊。也是在那个时候，就是因为有一些人就会带什么 iPad， 然后那时候就会跟他们说可以看哪些片或什么之类的。你的布道之路是从当兵的时候就一路我觉得有到现在啊，因为那个时候会联络都是从那时候开始的。你是副连长啊，我也是副连长。你那个看的片的也是副连长吗？他们是队长对不对？我记得海巡的话，对，都会分中队长跟那个小队长这样子。那在最后的最后，我觉得想要问大家一个总结的问题，就是因为从以前当兵，从更早之前2年，然后1年10个月，1年4个月，然后变成1年，然后以你们就都会觉得当兵这1年的时间，我是当1年的兵嘛，就是我觉得当1年的时间是太多吗？还是太少？还是你觉得？我突然好想听一个志祺的版本哦。当兵的时间不是有1年有几个月？那今天的最后呢，我也想来问一个那今天最后也想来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在当兵的这个过程当中，你觉得是 A 要1年觉得刚刚好， B 觉得1年太多， C 觉得是1年太少，D 4个月其实就可以了，还是 D 以上皆否？请在留言跟我们分享你的想法。没有了，那你觉得？我其实觉得不用那么久，我觉得可以3到6个月，然后精实一点。我还是觉得好好的学会用枪，跟学会这个社群，跟你要认知到说台湾的
军事环境，我觉得是有帮助的，因为毕竟像国防在现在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议题。可是大部分的人只会在这个时候，你才会好好认真接触国防。对，而真的要打的时候，其实大家都是要上去打。其实做什么事情比较重要了。对，因为很多人也都是说，你那1年之后，你这辈子从此再也没有跟这些相关的东西做连结。对，那我觉得像时间缩短，可是你未来的时间都常常会有那种回去重新训练的机构或是什么东西，我觉得可能是比较可行的选项。大家就是把它分散成可能几年去一趟，因为你要把枪这件事情学会，我觉得它不是一个这么长时间的问题。对，因为它这个东西是真的，我觉得所有的训练的流程可能都是要重新考虑过。因为例如说像之前到美国去啊，然后我去枪店。然后枪店就说你会训练，其实对，然后他就会问说你会用这个吗？然后我那时候就跟他说我在台湾当过兵，那个老板可能就说哦，有受过军事训练，不错。然后那时候我心里面其实超级心虚，他马上喊着轻枪开始，轻枪蹲下，枪指于左胸前。对，所以我觉得还是要与时俱进啊。时间的话，我觉得可能不一定要需要那么长，但是金石是有需要的。好，那以上就是这一期的节目啊。如果喜欢我们频道的话，请记得按订阅。也感谢今天志祺他借我他们的棚跟他们的灯光来借我们拍摄。感谢钟子通的加入。那如果你还对于军中话题有任何兴趣的话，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你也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下次再见喽，拜拜。你们在当兵的时候啊，就是大家为了要让自己感觉不是菜教的菜兵，那有2个方法，一个是你军服丢进去洗衣机洗的时候，然后加点漂白水，然后让它衣服褪色。第2个就是戴帽子的方法，老教戴帽子这样戴。菜教是这样的，就戴这样看起来很笨的哦。这样很菜，这样看起来很菜的感觉有没有？你看到我把帽子调整一下，然后再来是还要有点刮这样子，然后你要看不到一点，是吧？是不是？老兵感觉起来了。然后菜鸟打右的时候这样是右，这样子菜鸟就右，然后老教怎么样？老教这样子，对。然后点名的时候叫超准 up， 学会了吗？